秀娥，这就是安家，安家到了。哎呦，跟你说过了，不要叫我秀娥，叫我 Coco。好，走，上回家了。这谢了闺女啊，长得白白净净的，恁漂亮。妈，这是俺的发小，到机场去找我了。这是俺婆婆秀娥。Coco。好，走，上我的座，来，我给你踢走。不用。婷婷，这就是你家。 嗯，是的，走，上那亭子来坐。真没想到今天这么突然就见着你了。来，吃零食，快吃。婷婷，你生意养什么鸡呀？能养好吗？你再看你住这地儿，放在城里你不待，你在这叫什么劲儿？干啥不一样？再说了。 家里还有俺妈嘞，你呀，还是老样子，总爱照顾别人。小时候我就说你能当保姆，让我说中了不是？小时候你就精明，到现在也没变呀。一会儿我傻着突击，那你尝尝我的手艺。不用了，等会儿我回城里吃，我喜欢吃的你也不会做。在这都是农家菜，城里的人老喜欢往这跑。我就从村里出来的，谁稀罕呢？ 对了，婷婷，我这有一些旧化妆品和包，用吧。不用，这包好好的，你自己留着吧。哎呦，这我冲动消费买的，用不上。你看你，脸上一点彩妆都没有。来，我给你涂涂。不用，马上就做饭吃饭了。别动。嗯，这不有气色多了吗？那给你。这个我不能用啊。 你都用过了，快要到干嘛？那我给你擦擦。啊，不要了，我口红多着呢，也不差这一根。行，你扔我也看过了，我先走了，吃了饭再走呗。不了，我还有事儿。行，那你路上慢点，等你长大了，我给叔叔阿姨送急诊过去。好。晚上走了。啊，走了。妈，发小送了化妆品给宝，妆不用买了。妈。 发小从小就精明，做事只顾面子，咱不跟他计较，不计较，走，咱上街给爷子买辅导服去。好，妈，你没生气吧？我跟小孩那一样能做。是的，这天做的不冷的不热的。是的。婷婷，我刚才看见你家是不是来钱了？是的，那个是俺发小，来看我一眼就回去了。咦，你那发小不有钱了呀？开个大路虎，给你送不少东西吧？没有啥。 他用不上这化妆品，给我拿来点。那不可能，花恁大一个包，多少能不给点？真没有啊！俺有事嘞，是你骗我吧？走，咋了？还不好意思讲，还怕我要你东西？我是那样的人吗？是。你，哼！妈，我给你买个红裙子吧。哎，老我以为这么长裙，你要给我买红裙。<笑>手链到了。 好，你去吧，我也不识字，你看没啥服，我去溜溜。好，那我去了啊。好。拜拜，我拿好一点口红。好的，阿姨，来，你看看这一款。妈，手买好了，都是千载一等的，孩子容易学。好。 给，我给你买个口红。哎呦，退了吧，妈！发小不是给了我一个吗？那也别光咱自己的，咱这表面都嘻嘻哈哈的，那都打的咱自己的脸。妈，咱也不是那只顾虚荣脸面的人，咱叫啥实力，心里踏实。咱回家，回家给你做好吃的去。好。俺妈爱吃香菜，今天给她做个香菜炒鸡蛋。 很多人吃不了香菜，说它是臭的，但是我觉得还行，俺妈最喜欢吃了。辣椒、蒜、爆香，烧肉、香菜，三炒鸡架。吃这个，别放点鸡精，放点盐就好了。 嗯，真香。妈，吃饭了，你的最爱，香菜炒鸡蛋。
好，哎，婷婷，人家叫你过上好日子。妈，我认为的好日子，就是累了回家有盏灯，饿了有人做饭吃，枯燥的日子有人陪你说说话，生病的日子有人关心，就像咱俩现在这样，这就是好日子。大黑，你快吃饭吧。好，妈，你尝我炒的可好吃。 嗯，好吃，我不要吃。那是，你们吃饭吧，我把饭都是空空，我看看。好，妈，你多吃点。好，你也吃。好。